再厉害的咳嗽也不用慌，记好一个小方子，煮水喝。大家好，我是阿霞医生。最近天气转凉，看到很多朋友咳嗽反反复复，拖了很长时间也不好，被折磨得身心俱疲，我心里很不是滋味。希望我的科普视频能帮到大家，哪怕只有一个人点赞，我也觉得这份努力没有白费。像这种久咳不停的情况，就像《伤寒论》里说的寒饮服肺，中医讲寒则温之，意思就是要用温药来调理。方法很简单，材料家里厨房就有，准备5片生姜、5颗大枣，再加上1小把带须的葱白，一起煮水喝，坚持喝上3天，能温肺散寒、化痰止咳。担心记不住的，赶紧收藏起来吧。